是龙泉小子林秋南，在这里呢，我祝微博的粉丝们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。对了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，最近病毒非常严重，出门一定要记得戴口罩哦。恭喜你发财，恭喜你发财，生意兴隆发达，恭喜嗨，祝你红红火火，好运常在。